全智能化植物生长环境控制系统，精确控制植物生长条件，节能高效地生产无公害蔬菜、微蔬菜、小型果树盆栽等。据了解，植物工厂是由旧集装箱改造而来，装有太阳能板，晴天可发电30多度每天，另有雨水收集系统，空气经 PM2.5 净化网过滤及紫外线杀菌隔离虫害，采用生物有机肥种植的果蔬达 2A 级绿色标准，清洗即可食用。公司还开发了云种植平台与之配套，一台普通手机便可测控上百台集装箱型工厂，形成崭新的现代化农业生产方式。无人化贩卖机与普通售货机不同，装有种植养护系统，具备制冷、加热、通风、补光、喷灌、滴灌功能，在国内均为首创。